几个小兔子好可爱呀！这么可爱，抱个头再说。3个 taco， 小鳗鱼的。牛年的，我这个是顶配版的，里面有牛肉还有鸡肉，爆辣的。
是一个千层蛋糕。这个是辣炒年糕。这是一个芒果碗。这个拌饭好像还挺火的，我还没有吃过，第一次吃。
这个是深椰拿铁的猛犸包。紫米的实在拿不起来了。
鸟的毛巾卷，这回用勺子吃。牛年呢？
我希望它不会是肉桂味儿。超大一桶的泡芙。希腊酸奶好像是没有加糖的，特别酸，里边有蓝莓和凤梨。蓝莓好甜呀！辣椒油，酱汁，好香呀！牛筋。
配猪肉条。好吃，肉味特别浓，麻辣牛肉。膨化蔬菜脆片，也挺好吃的。甘草流河。
没姿势。牛油果的团子。先来抠火鸡面。